Hello， 大家好。秋冬季节口干舌燥，今天我们选了几色的水果，我们用它来分享一道润肺养生汤。首先，我们把水果放入一个大一点的盆中。买回来的水果我们一定不能直接食用，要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再加入1勺食盐，加入少许的小苏打，用手拌匀。提前把所有的水果用淡盐水给它浸泡5分钟。加入小苏打可以有效的去除水果表面的药物残留，这样吃起来会更健康。秋冬时节口干舌燥，这个时候就要多吃一些滋阴润肺以及补精生津的食物。雪梨和金桔绝对就是不错的选择。红枣可以养气补血，这个时候添加一点也是不错的。红枣的表面会凹凸不平，所以也一定要给它清洗干净。再把所有的水果放进来，用清水再把水果给它漂洗一下，把表面的一些残留都给它清洗干净，这样吃起来就会更加的放心。把水果清洗好以后，我们再给它处理一下。先把梨给它对半切开，再把中间的内核给它去掉，把梨改刀给它切成大块，这样雪梨的滋味能够更快的出来，而且吃起来也会更方便。切好以后放入盘中，再把金桔给它打上十字花刀，这里不要切断了，这样切出来的金桔一会儿煮出来会更好看，而且金桔的滋味也能更快的煮出来。金桔我们最好选择广西融安的金桔，融安金桔素有长寿果之称，对于清肺抗埋、化痰止咳都有不错的作用。切好以后放入盘中，再把红枣给它对半切开，这里最好选择4、6分，把红枣的内核给它切到一边，这样一会儿吃起来会更方便。切好以后放入盘中，准备一个大炖锅，这里最好选择铸铁锅，加入矿泉水，再把我们切好的雪梨给它加进来，把金桔也加进来，把切好的红枣也加进来，大火烧开以后盖上盖子，给它炖上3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时候金桔和雪梨、红枣都已经炖烂了，我们再加入1块冰糖，加18粒枸杞，用勺子给它搅拌均匀。这里不用加太多的冰糖，加入1块就可以了。盖上盖子，再给它炖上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哇，看起来真的是不错，一道美味的水果养生汤就做好了。我们稍微的给它拌动一下，再按照家里面的人数给它分别的装入杯中，就可以开吃了。秋冬时节天干物燥，来上这一杯润肺养生汤真的是非常的不错，赶紧试试吧，拜拜。